杂烩，牛皮和鸭脆朵。哇，嗯，吃这么好吃能长肉吗，媳妇？后面是，看我搁厨房做吃的，你有肉啊？你最爱吃鸭脆朵。嗯，牛皮我爱吃，特别可牛。这是小罐的，这谁眼睛这么好吃？好吗？感觉好吃，这也太香了。看有鸭掌啊，小罐有鸭掌，大罐没鸭掌。臭骨的呢还是？嗯。骨头一整干净。你这没话啊，这太幸福了。嗯，撅个大腚吃你不累呀、啊？对呀、啊。然后还他妈坐着了。你再来一个，好吃啊！太想吃鸭脆朵了，吃鸡爪。我看你给我咬去了。嗯。我这是正常辣。小鸡，这样吃。还有鸭掌。